淡海轻轨绿山线即将要通车，新北市的捷运公司也表示，营运初期车速可能只会达到时速40公里，但是有民众质疑会不会太慢，搭公车都比这样子还快。而捷运公司也说，正式收费营运之后，将会依照状况来调高车速，另外班次时间上也会做调整。淡海轻轨绿三线即将通车，目前这一段时间正在等待交通部旅勘通过之后，就可以进行试营运。而新北捷运公司表示，淡海轻轨是北台湾第一条轻轨路线，初期营运里程大约7.3公里，全线11座车站，而试营运初期列车的速度最高只会到时速40公里。现阶段里头是大概都40公里以下，我们期待就是说，在行驶的过程里头，一切非常稳健的开始，然后大家也觉得很安全，也很舒适的情形之下，那么慢慢出来一阵子的时间，再来考虑要不要调整速度。捷运公司表示，轻轨列车在试营运期间，为了达到稳健运行，因此速度不会太快，但有民众也会质疑会不会速度太慢，搭公车都还比较快。而捷运公司也说，正式收费营运之后，将会依照状况来调高车速，而另外班次时间上也会做调整。现在刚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原则上在试搭乘的这段时间，那么我们是早上从早上六点半，因为是免费搭乘的时间，早上六点半到晚上十点。那正式营运开始收费的时候是晚上早上六点到晚上24小时最后一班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个几分钟？15分钟一班车，15分钟。那等到正式营运的时候呢？正式营运的时候是建通时间是10分钟一班。那么利用时间是15分钟一班。捷运公司表示，未来在12月底前进行试营运之后，首班车次是从早上6点半开始发车，班距为15分钟一班，而另外末班车则是晚上10点。而在正式收费营运之后，将会与台北捷运一样，末班车的时间是到半夜12点，也请民众不用担心时间上的问题。记者许端英，电视采访报道。